大家好，今天我们开始第四堂课。我们记得第一堂课是从中研院的演讲开始，谈到 GAI， 谈到 GPT， 那去年10月的事情。那时候我们也谈到怎么样从 System 1 Advance 到 System 2。那在去年11月初左右 ,ChatGPT 席卷了全世界。我想这个大家都非常了解。所以在第二讲的时候，我给大家这个做一些范例，也就是说这个时候我提到说，跟 ChatGPT 的互动最重要的是怎么样提问题。所以我们 contrast 孔子的 model， 就是说他教学生，学生就是这么听着，就好像我们的 supervised learning， 学生听老师所讲的，知道什么是对什么是错的，然后呢经过归纳法等等的，学生以后能够判辨是非。但是呢，苏格拉底的方式是他自己说我什么都不知道，而用一种 dialogue 的方式，问答的方式，了解他的学生在做什么。那我们提到过，经过这种所谓 dialogue method， 这种校学乡长的 method， 我们也真的不能说苏格拉底什么都不懂，至少他逻辑非常严谨，他能够旁征博引的来质问学生，所以学生能够很有条理的把他的想法整个思虑重新整理过之后呢，把他的研究项目或者研究结果逻辑的 present 给苏格拉底。比如说一开始可能要提供苏格拉底，我做什么事情呢？为什么要做这些事情？那我做这些功课或者是研究，它的主要的 supporting reason 或 supporting 它的 foundation 是什么东西？那待会我们会继续比较讲的比较仔细。好，所以第二堂我也给大家一些范例。那这些范例在三篇 paper 我们已经 publish 那些 paper 里面，大家可以看到一些详细的例子。那第三讲是我大概两年前的在 Stanford 的一门课，它基本上那门课介绍了 Natural Language Processing 自然语言处理它整个的历史，从大概50年前一直到现在。那篇的这个所谓的那个 talk，非常 well received。基本上我也觉得把所谓 intuition 讲出来，比如说我们对自然语言处理的最开始的50年，也就是1950年开始到公元2000年，我们着重的是用 heuristic， 就是人类想说到底语言应该要怎么样去做分类啊，或者做解析。所以我们用所谓 heuristic 的方式想了很多的这种 methodologies， 然后去分析语言。但是我们每次想到的方式呢，都会碰到一些例外，所以呢有两个问题一直很难处理，一个是同义字，另外一个呢是一字多义。那我们也讲了这些问题慢慢的在过去20年被解决掉了，但是最近的最大突破 attentional model 最大突破，2017年突破，就是说它能够看一个字的意思呢，它参考它的 neighbors， 也就是说了解一个字的 context之后呢，对这个字的 resolution 会比较清楚。那了解了这个 intuition 之后，我觉得第三门课事实上给大家一个非常非常 solid foundation， 所以基本上大家可以了解说，哦，70年的 NLP 的这样的整个研究研发过来，也许前60年的我不太懂，但是至少我现在了解说，所以这个 large pre-trained model 到底是怎么 pre-trained 出来的，然后它的强度在哪里？上次我们也讲到了啊。第一个就是说它的强度是 model， 因为早先的 model 像 neural net 的 model， 他们没有说 attention 这种 mechanism， 所以没有办法处理 context。所以我刚刚讲了这个一字多义或者同义字等等的，他们在这个以前的 methods 是没有办法处理的。那有 attention model 之后呢，这基本上处理掉了。那第二个我上次也提到，我们 worry 是 scalability 问题。对吧 ？Attention model， 你可以看到它有三个parameter， 一个就是说你到底输入多少文本，对吧？这个我们上次已经讲过，这是不 repeat， 就是说文本第一个越多越好，第二个越 diversify 越好，比如说你要 high quality data。举个例子，就是说我们如果要做人脸辨识的话，我们不能只输入白种人的脸，我们必须输入其他这个黄种人、黑人的脸，这样才能做到 comprehensive 的这种diversity sample data。这样的 quality 的requirement。 OK， 那当然原本文本也是同样的，所有的文本都输入进去之后呢，
我们才可能有一个非常非常 rich 的一个 database。 那讲到文本，今天会在第二段我会跟大家的 extend 我们所谓今天讲的 LLM Large Language Model， 事实上它有很大很大的限制的。 OK， 那上次我第二个也讲到 data， 对吧？我们就说 data 讲完之后，第二个就讲的这个 attention model 就两个 parameter， 一个是它的 width context size， 当然是越大越好。第二，它的多少层次，对不对？ context size 决定就是说，当我在做 resolution 一个字的时候，我能考虑到多少其他的字。那我们也知道说，如果你写一篇很长的文章，那这个 context 不能太小嘛。比如你写个论文总是有个几万字的话，那如果 context window 像现在 ChatGPT context window 大概只有8000，那这个时候你前面的前文可能就不包括在 ChatGPT 的记忆体里面了。那为什么会 constraint 在4000或8000？上次也刚刚提到，主要是 attention 这个 model 里面有一个矩阵，它的矩阵就是 attention 它的 size 的平方。 OK， 如果你要知道 detail 就读一下 Attention is Everything 那本书，里面大家讲的蛮清楚的。那 attention 为什么要这么多的层次呢？就是因为说给整个 training process 比较多的纠错的机会。那最近我们有两个非常重要的 intuition， 大家现在都在 study 说哦，为什么要那么大，对不对？那我想 width 所谓 attention 的这 context window 我们了解了，那不用再 debate 了。但这个 depth 到底要多深呢？那有两种方式可以看到这个 depth， 不见得是越深越好。也就是说，如果你看啊，就是说一个字放进一个字串放进去，你要猜这个字中间拿掉的一些空字。那如果你经过了10个、20个 iteration 之后，这个字啊，每个字大概就定下来了，也就是说它后面改变的几率很小了。事实上你再叠加 layer 就没有什么意义了，就浪费时间。我想这个 intuition 应该大家蛮了解的。所以有两种方式来 quantify 我们到底要多少层。一种方式是说，我们就看看这 entropy of 你的 attention window 里面的字是不是继续在改变。如果说很 stable 了，那我们就觉得说应该停止了，对不对？那这也是不错的，这就 adaptive， 一个 adaptive method 在 training 的时候你说 OK 停了。那当然你停不一定要说 entropy 最低的时候停，你可以说大概就够了，我也不必要 perfect， 对不对？第二个 method， 也就上周有一个OpenAI 的 engineer 做个 presentation， 好处我们在这个Silicon Valley 就是我们每周实际上有2-3个这种很好的 talk， 都是这些公司的研究员过来的 talk。所以你不太听到这些 marketing 的 talk， 你都听到都是非常实在的 research 的一些瓶颈。所以大部分大家过来是说，我有个问题我没办法解决，而不是说我已经解决了很多问题，很了不起，这是反过来的。那这位研究员他当初是做 compression， 我想大家知道吧，这个印象或者相片的压缩。那 compression 有分做 lossy compression 或 lossless compression。 lossy 就是说我压缩的非常非常小，然后把那个 image resolution 变得比较差，但是呢我如果说我看 image 用 Facebook 或者这个 laptop 或者是手机的话，因为萤幕很小嘛， resolution 降低对我 perception 没有什么影响，所以我们可以做 lossy compression。 但如果说像记得第二次世界大战大家打这个电报啊密码啊，对吧？那个时候的那个 Morse code 啊，它不能 lossy 嘛，因为我今天传到给军队说你什么时候进攻，我万一这个 compression 送过去，结果有些字你 decompress 之后掉的话，那不可能嘛，那是完全 nonsense。 所以这叫 lossless compression。 那这位研究员也说，整个这个 LLM 你可以把它想成基本上要做 lossy 那是以后的事情，我们现在还是做 lossless compression， 我们不希望 information 在整个 training process 里面会丧失嘛。好，那 lossless compression 你要把这个 model 要 compress 多小，或者说不能再 compress 下去了，对不对？总是个 limitation， 那是我们读过 single processing 都了解，这叫 Shannon limit。 有这样一个嫁接之后，那这个 training 就有一个理论基础了。也就是说我的 model 大到什么地步，或者能缩到什么地步，我有一个 theoretical 的 boundaries 或者 bounds 可以去做，而不是像我们可能以前有点在他提出这个理论之前，有点好像是说越大越好这样 model， 那可能不是很正确的。 OK， 那最近可能大家再过一两周会了解吧，因为有些 paper submit 到 conference 还没有 publish 出来，
就是 attention model， 我们当初讲这个矩阵 attention， 它这个 window， 它的矩阵的这个metric 的 memory size 可能太大，放到 GPU 的内存里面，所以它限制了 the context window。最近有一个新的 framework 叫 S5 framework， 听说这个问题被解决掉了。所以啊，这个我们刚刚听到的 context window 的问题，可能再过几个月之内啊，因为现在大家都在训练新的 model 嘛，机器 invest 越来越多的话，这个问题可能很快就解决。那我们的很快的 conclusion in the reason for the reason events， 对吧？基本上我们现在真的是这样，每两周啊会有一个蛮大的事情发生的，蛮有 impact 的事情发生。像今天有一件事情，就是说，听说 ChatGPT 它 API 出来了，然后呢，它的 charge 的钱啊，我上几周还在担心，我下个quarter要修课的，就教课的时候，学生要用的时候，我帮他要去募款嘛。原来是一个 API cost 是美金$0.02啊，2 cents。那就今天好像听说变成十分之一啊，那十分之一那就舒服多了，可能教一门课$1000就可以能够 support 学生了。所以真的是最近这些事情就是如火如荼在进行之中，很快的每天或者每一两周都有一些新的事情发生。好，那我今天就开始我们今天的 discussion。 今天的 topic 呢听起来好像挺有趣的啊，但是事实上它蛮有深度的啊。我们有两个部分今天的 topic。 第一部分我们是在讲 Socratic method。 第二呢，我想进入这个 IDA， 这边 IDA stands for multiple meanings， 待会大家慢慢可以了解。但是最后一个 meaning， 第二部分，我是想跟大家介绍，事实上看这个所谓 ChatGPT 从现在 generative AI 的 model 这样的看法是一个方向，是从 natural language processing 的进化来看的。但是在 Stanford 我参加的一个团队啊，像那个 Professor Monica Lam 啊，或者是 Chris Manning 他们等等带领的一个叫 OVO 团队，它叫做 Open Virtual Assistant 团队。那个团队一直在做虚拟的助理，对吧？这个我想大家应该了解， Amazon Alexa launch 到现在为止已经超过10年了。那 Google Home 等等的，像百度啊或者小米也 launch 他们的 speakers， 这些的这个 connotation 都叫做 Virtual Assistant。 Virtual Assistant 一直不是很成功，原因就是他们语音的自然处理啊，自然语言处理一直不能到位。所以待会我也可以跟大家讲一下这两件事情现在一起解决掉，那下面的 impact 是非常非常庞大的。所以今天我还没有看到至少大部分人在谈这个问题啊，他们可能在讲说哦 ChatGPT 写文章或者回答很有意思，但是如果你想看把所有的 Internet of Things， 所有 API 的services 或 apps 能够跟ChatGPT 接在一起，那它的 impact 是相当可观的。所以我倒看好像 Facebook 这样的一个 endeavor， 因为它本身有 apps， 有它的 social networks， 当它 plug in 进去的时候，也许它那边有很更好的这个 synergy。 好， Lecture 4。 好的，我们开始今天的presentation PowerPoint。 第一部分我们探讨 Socratic method，也就是苏格拉底的批判性思维的步骤。首先呢，比如说有个老师他提出一个开放性的问题，这问题可能是 ChatGPT 是炒作吗？那这个时候呢，要澄清一些关键的词汇了，比如说什么是 GAI Large Language Model 等等的。那这些定义都能澄清之后呢，接下来就请学生列举几个假设的结论，叫 hypothesis。 那有的学生可能说是炒作，有的说觉得不是炒作，那有些议题可能不止有两个这种想法，可能有更多，那这个时候大家都提起来。那支持每一个 hypothesis 呢，第四步就是说提供支持性的例子跟证据。然后呢，自然有例子跟证据基本上就是支持这个 hypothesis 的原因嘛。好，那每一个从原因到结论这样一个论述呢，这样一个 argument， 那必须要构思你的论点，然后把这个论点论述出来之后呢，然后互相就提供反驳的论点，甚至于自己也可以提供反驳论点，那看看你的 hypothesis 是不是成立。那第七步就是淘汰没有道理的，就是不是 valid
或者没有 reliability 不可靠的假设。那这个时候呢，可以回到第三步，再提供一些假设的这个hypothesis 反复的进行。那如果说已经把不好的 invalid 都淘汰掉的话，就进入第八步，总结刚刚所有的 supporting reasons 并且推出结论。然后第九就有部可能叫 postmodern， 反思一下整个过程。那上次跟今天一样，我会用 critical reading， 就是说这是 critical thinking 的一个 process。 但 critical reading 是我们已经看到一个文章了，从文章里面要分析这篇文章的内容到底写的是不是非常的靠谱。那待会我们会提到 critical reading 的 process in much more detail。 那讲到 Socratic method 的话呢，我们参照很多书啊，看到它大概有十几种 method。 苏格拉底本身并没有把他自己的对话方式写下来，主要他的学生柏拉图写两本很好的书啊，一本就是 Dialogues， 另外一本 Republic、啊、基本上他说这个国家应该怎么建设啊，应该怎么 structure。 那在他的书里面就提到 Socratic method 的 sub-methods， 是不是这边他用都用 method 用英文，事实上前面讲的 Socratic method 是个比较大的，整个 method 是个大的含义，下面这些我们刚刚现在讲的十个你可以说是它的 techniques， 一些方式。那第一个是定义法，这个应该蛮直接，就是我们如果听到一个议题的时候呢，我们必须要澄清跟解释它所有的关键字要了解，如果关键字都不了解的话可能鸡同鸭讲、哦、这是非常清楚的。第二个方式是归纳法、哦、这边跟这个刚刚我们讲那个整个顺序并没有相关，我们现在只是在讲方法。那归纳法假设说我们看到了很多，我们做很多观察嘛，然后譬如说我们看到说哇所有的猫跟狗都有四只脚，那我们这个时候就有一个归纳说哦，猫跟狗有四只腿，那将来呢我们看到有四只腿的东西呢，可能这个时候会做个误判，就说哦，那就是反过来就是猫跟狗，这是不对的。但是如果经过观察或者在理论上的推导得到了一个最后的一个结论，这个整个叫做归纳法。那归纳法待会我们会提说归纳出来这个 conclusion 它并不是百分之百正确，但是它的正确率会很高，也就是说我们说所有猫跟狗我们看到四只脚，但下次也许我们看到两只脚或三只脚的，就是说比较不太一样情况的这个猫或狗，或者我们说人都是很健康，但有时候我们看到人有疾病，对，那就 disorder 是 exception， 但是不影响归纳法这个本身的法则，所以归纳法本身不是 100% accurate。 那归纳推理是稍微 soft 一点，就是说它跟归纳法很相似，但它比较是依靠是经验的证据，那它的准确度就不是非常高了。那我举个例子啊，希望大家不要生气啊，就是说如果你这个今天去买蛋了、啊、就都买不到，然后你回来就说我用归纳法我跑那么多家买不到，我就说我买不到蛋，可能缺蛋。那有的人可能运气比较好跑一家就买到，他说那你不是 nonsense 吗，我明明就是一买就买到，也没有太贵。那这就是归纳推理它的一个缺点，因为它是靠经验为证据的，那每个人的经验你在不同的实地他的经验可能不太一样，有些随机的情况。所以一般来讲 induction 的accuracy 可能不会是特别高，也许七八十%那就不错了。但很多情况下必须要用 induction。那 generalization 跟 induction 呢基本上就是机器学习的 hallmark 嘛。比如说我们想想看所谓的supervised learning， 对吧 ?supervised learning 就是说我们看到一些训练数据，但训练数据没有收集的齐全的话，我们就会造成的 induction 不是非常非常正确。那第四个是推论法，那推论法要经过交叉的审查，然后如果你有 hypothesis 出来之后呢，你讲了很多原因，对吧，我们就说你这个原因呢是不是有足够的有效性跟支持，那这个方式就是比较 rigorous 的。这推论法就不像我们刚刚讲的归纳法，可能就是说你有些经验或一些证据，你大概就说哦 ，in probability 我可以做这样的 conclusion。推论法就是是或非，对吧？我们就是做逻辑上的推导。那第五个是 hypothesis elimination，
去排除法。那刚刚我们前面那个例子啊，就是说 GPT ChatGPT 是不是 hype？ 那有的人想法不太一样。那这个时候呢，经过辩证，有些 hypothesis 觉得它是 invalid， 就被 eliminate 掉了。那这种方式也是deductive reasoning， 就是我决定删除掉，就是删除掉了，没有说哦一半一半的，还一半存活一半不存活，给他个分数，不是这样子。那第六个方式是助产法啊，助产法它就比较鼓励啊，有代替的一些观点，替代观点，让人们搜索自己、探索自己的经验、知识跟信仰，促进自我发现。因为我们的经验呢，或者我们求学知识可能跟我们的经验、未来经验可能不相合。那或者经过老师的提醒，我们可能想想说，也许原来我们的观念有些是可以再去推敲的，或者是在不同的 context 下面是有不同的结论啊。那这个是对于创造性的写作和创新是非常有帮助的。我想大家应该比较能了解嘛。那创新如果说我们都能够这个背书背得很强很强的话，但是没有办法有这种自省，对吧？或者是有代替观点的能力的话，那可能创新就不太容易发生了。那辩证法跟前面刚刚讲的这个 hypothesis elimination 也是蛮相似，但这边比较有不太一样的东西，说我提出相反的观点，就是你有一个正面的观点，对吧？然后你提出来有个 hypothesis， 然后有些 supporting evidence， 我现在反过来就是说我的观点跟你不一样，即使你有那样的所谓的 reasons， 但是我做出来的结论可能跟你的不一样。Okay？ 这个也是可以让大家达到更深入理解。比刚刚我们随便举的这个蛋的例子，你很容易就可以有，不管你是赞成哪一边的，就在这个地方就很容易看找出一些 counter argument。 你说你有没有去另外一边看看啊，或者另外一家店看看等等的啊。然后呢，第八、第九、第十对我们的现在的执行啊，我们叫 prompting method 或者是 ChatGPT 比较没有关系，但是我还是觉得很重要要讨论。就第一个是回忆法嘛，第八个是回忆法。我们当然很多时候我们在做一件事情的时候，以前发生的事情，我们以前的经验是非常重要的。那这边我们提到有些的知识是先天的，我们叫 innate， 像完全已经存在我们的就 unconscious 里面，那我们自己都不太 aware。 那有的时候呢，我们要经过这种 recollection， 整个这个就过去的事情经过时间之后，有这个 perspective 之后呢，或者 retrospective， 我们能够对现在的一些课题做更深入了解。那我们看看一些范例好不好。这个譬如说定义法，然后我们在讨论 large language model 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就说要求你把这个 large language model 定义清清楚楚的。那归纳法刚刚我提到嘛，一个例子是说猫跟狗有四只脚，那极少有例外。这为什么有这样的一个归纳呢？就是我们到外面去看，对吧？然后呢实证之后呢，发现说 majority of 这些猫跟这个狗都有四只脚。然后呢这个归纳推理就是一种市场调查，像 sampling。 最近 ChatGPT 被广泛的热议着，这个事实上是 truth 还是 false， 但是有趣的是讲真的 30% 的人啊没听过。台湾做个很 informal 调查，在上周 50% 没听过 ChatGPT。 我上周去看眼睛啊，就是眼睛可能有点干眼症，我那医生他说他没听过。所以说这个就是归纳推理，我们说应该大家都知道，事实上我们真的去查的时候例外还不少。 OK， 推论法的话基本上在论文答辩，或者是譬如说在立法院备询吧，这比较是到推论法这个 level。 因为你有你的论据，你要有证明它的有效性跟逻辑性。那假设排除法，我们假设看到说早上看到这公园里树倒了三棵，然后开始我们一些假设是雷劈的呢，是台风呢，地震还是人为，比如车祸，然后经过再度的检验，比如说有没有雷劈的痕迹等等等等的，我们把一些不对的假设就排除掉了。那最后剩下说哦，那就可能这个假设啊，也许是地震比较
有 high probability， 但是我们要去 verify 到底昨天晚上有没有好的地震。那另外的题目，譬如说，今天天气好吗？这种问题啊，那绝对是非常的 opinion 跟 subjective。那在前面上面这五个，我想都不太适合来做这样的分析。你也可以 argue 说这是 opinion。有的人觉得下雨还是算天气好。那助产法，那也我们提到了啊，这是一个一种 guided exploration。学生被老师引导做脑力激荡，那这个时候可能学生会说，老师会说，诶，你有没有想到这方面呢？比如说我那个时候跟在上大学的时候，他说，你知道你有没有想到说，我们当初反清的时候也不见到革命啊，可能是改革不就好了嘛，因为革命通常会有几十年的动荡啊，对吧？那时候我听到我说啊，就是有点就是说，诶，这个事情还可以来讨论，还可以想一想，就挺有意思。那就医生的话，尤其心理医生跟病人咨询的情况啊，通常一个病人对他自己心理状况不是非常客观能了解，他只能说我可能怠倦啊，睡不着等等的。那医生要引导这个病人去想一些他平常的一些状态，对吧？然后呢，在这种引导过程里面，回答者能够真正检视自己的情况，然后医生能够得到更多的 evidence 而做正常的正确的判断。那反证法，那就必须做反向的引导。一个例子是说 ChatGPT 真的会取代很多的工作吗？那这个时候你反证法说，那十年前不就很多人说这个医生或等等的会被 AI 取代吗？怎么都没有呢？那事实上没有，事实还真没有。那这个时候你可以说，那 ChatGPT 会取代哪些呢？哪些人呢？我觉得讲真的 ，so far in the near term， 我像 programmer 可能会被取代一些吧，但是 low end program 会取代一些，但其他我觉得严重性没有那么大。但是 improving productivity 那倒是真的。好，那最下面三个我们也说到，我们不提了这次。那比较 subtle 的，我现在提就是。我们要提到说，我们刚刚讲了这个十种方式，然后总结我们要 focus 的七种。So far 大家可能还没有很确切的感觉啊，就说哇，好像又在这个诵经一样的。那慢慢来 ,OK? 下一个我们讲细微的区别。我们现在说到七个方式了啊。细微的区别，首先归纳法跟归纳推理法刚刚也提到一些，他们是很相似，但是它的 subtlety 不同的是，归纳法是更确定的跟更全面的结论。那归纳推理法它是基于经验的证据。那为什么我们要分析这么详细呢？待会您就知道我的原因了啊。助产法呢，它事实上所创造出来的东西呢，它的正确性必须要经过 verification。它只是鼓励我们做一些 exploration, 对不对？但是我们产出的东西不见得是 truth。 那为什么这个助产法挺有值得去更加研讨的？因为如果您比较了解最近的这个所谓的 prompting 的 design， 有一个很大的思维啊， Google 发表的去年叫做 chain of thought。 譬如说你做算术，你说我有五颗蛋，我就去买两打蛋，那最后又煮掉八颗，现在还几颗，对吧？然后他说 chain of thought， 如果我一步一步的说，哦，五颗我去买了两打，就加12乘以2，然后又煮掉八颗减8。如果你把这个整个过程讲得非常清楚的时候，你可以说是 thinking loud。那这样的 chain of thought 把它写出来之后，你几个例子交给这个ChatGPT 或 GPT 之后 ，large prediction model 之后，它以后做 prediction 比较正确。但是，它所谓 chain of thought 这个方式，它 fundamentally 它是助产法 ，OK， 所以如果逻辑很强的人马上就抓出来说，哎，这个方式没有错了，你是从 15% 的正确率你提到 50% 几，但你都是二位数的这个乘除加减嘛，你这个 accomplishment 不应该拿出来炫耀，也就是说它的所谓的 method effectiveness 就在那种简单的情况下它做了一些 improvement， 但是呢复杂状况事实上没有办法执行，因为你很多事情是大概就是讲出来的，对不对？但是它不能不见 apply 在其他情况，或者是我们刚刚讲是探索性的。然后呢，辩证法跟
这个所谓假设排除法，他们都两个都是 deductive reasoning， 那就也就是说他们是 black and white， either true or false。 所以你看了这些这五个这个比较 subtle 的比较之后呢，你会发现说有些方式它是相似的，只是说你在使用他们的时候，在他使用的情景会不太一样，因为你要记得 prompting， 你要很注意那个时候情景。所以像我们刚刚上次讲跟这次要讲那个 critical reading 那个 model， 像有一个公司他拿去 trial， 他回来跟我说，哎呀，你这个 model 有些时候不 work。 我说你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不 work？ 他说我去分析小说跟诗词。我说那你当然自己是牛头不对马嘴了。Critical reading， 你去拿去分析诗不太对。小说主要的大家了解是人地时事物，对不对？我要知道那个 narrative。结果你去问他说你是什么 conclusion， 你是什么 reasons whatever， 你有点不太 match。所以你要了解说你要分析的东西是什么，你是要了解一个经验，要了解一个经验还是了解一个理论 whatever。所以呢，用的方式不一样，也所以我这边为什么要再讲这个 subtlety， 就大家了解说。我们每次做 prompt 的时候，做 prompt 有个 script， 对不对？一个 dialogue， 一个 consequence， 一个 sequence， 但中间会有很多这个 template。那每一个苏格拉底的对话法，我们刚刚讲的十种对话法，选到七种，这些小的 template， 事实上它是一块一块中间的模板。你要拿来用的话，要对这个对症下药，对你要这个处理的问题要用的非常适切。那这边我觉得就是一个非常好的 example， 你不要拿这归纳法去分析一些这个经验证据，你也不要拿经验证据这个的分析用到归纳法，因为出来就牛头不对马嘴。那后面的比较 deeper 的 meaning， 为什么用错方法，那达到的答案会不一样，主要是工具不一样。你用错工具，用错方法，事实上就用错工具。大概五六十来之后我们会再谈。然后呢，在讲这个之前，我们现在先把 IDA 跟大家介绍一下。那所谓 IDA 呢，这是苏格拉底 Meet IDA， 是因为苏格拉底这些方式是一种 dialogue 的板块，我们还是要把它往下再扎根，要了解这些板块用的 reasoning method 是什么种，哪些 reasoning method。 那 reasoning method 有三种，那一种最左边是 deductive， 中间是 inductive， 右边是 abductive。 那我们刚刚也跟大家大概提了一下，这边会做比较确切的定义啊。 deductive基本上就是说我们做一种逻辑的分析，然后呢是一种 lead down， 我们说 A 则 B,B 则 C， 所以 A 可以 infer 到 C， 这种 lead down 的 inference， 它的 conclusion 是保证是真实的。因为你的 hypothesis 或者 premises 是真实的话，你把它连接起来，它的结果真实的。那 inductive 刚刚我们也提过了啊，它是 lead into，所以我很多经验很多 data 全部把它抓在一起，然后我有 make a conclusion， 这个 conclusion may be true may not be true， 它是一个几率性的。那这个我们也讲的 abductive， 叫这个助产法，它是 abductive reasoning， 它是 leading away。 譬如说你这个三加几加几，结果你给我的一些 information 事实上不是直接的分析问题，你是把一些不同的其他的方式啊，一些 tool 加进来，那它的 conclusion 只是一个 best guess，对吧？譬如说我们一直讲那个 chain of thought 那个 method， 我把我的这个买鸡蛋买什么这个整个过程，我把每一个过程都讲起来讲出来，咱们做加减乘除的话，你怎么知道这是个最好的方式来做演算？这只是你的 best guess， 对吧？这你的最，然后你做个实验说诶增加了不少啊， accuracy 从这个 10% 到 50%， 但是那你大概连小学三年级都不能毕业吧。所以adductive reasoning is interesting， 但是它是在 explorative 的时候来做，对不对？创新的时候，它的结果不能马上拿去用，因为它的结果事实上是一些新的假设，新的 hypothesis， 你要把那个结果拿进来，再去做 inductive deductive 其他的方式的一起的这个辩证。所以这个时候你说为什么 Socratic method 跟这些逻辑 idea 要分开来看呢？因为你只是看这个 idea 的话，它是散乱在那个地方的。但在这个苏格拉底这个所谓的每一块的 method 的这个模板，它有它的目的的。那每一块它做的用的逻辑方式不一样，对吧？它把逻辑当作 tool 去 fulfill 它每一个这个所谓的 prompt template。好，我们现在再进来看一下 IDA 的比较大的 detail。inductive 是个归纳推理。
对，所以我们刚刚讲了，它准确率大概小于100%。那在你是根据观察数据的话，可能比较高；根据经验的话，可能再低一点。deductive 呢，它是从一个或多个以前推导出来的有效的，最后推出来一个有效的结论。前提，对，我们有前提，前提所有 A 是 B， 那前提第二是所有的 C 是 A， 结论就是说，因此 C 是 B， 把握呢100%。那 abductive reasoning 是溯因的，对，跟就溯因推理做有一些依据的一些猜测，对吧？就是说我那个可能是这个树倒了或怎么样，那是蛮 adaptive thinking 的。然后 come up with 一些 hypothesis， 但你想嘛，当初我们如果猜那五个的话，如果我们又再去做 hypothesis elimination， 再做 validation 的话，那个正确率当初猜的大概只有五分之一，对吧？所以我们在只做 adaptive 的话，通常误判率是蛮高的，把握挺低的，还要跟其他的这个方式来做进行的交错。那我们再看更 detail inductive reasoning， 从观察数据进行判断分析，准确率低于 100%， 然后呢监督学习，像 machine learning 是最好最好的例子，对吧？ machine learning 就是 collect 很多我们观察的数据，然后呢 train 一个 model 之后再去 predict。 然后如果我们说我们看到很多狗，说狗狗有四只腿，然后现在拿这个 training model 说狗狗有四只腿，我是不是去 predict 看到四只腿就是狗呢？那这个几率绝对是小一嘛，对吧？这个我想大家应该已经可以 get it 了。所以一般的方式啊，这个为什么这个时候 inductive reasoning 讲了个半天的重要，就是说你用什么方式来做 inductive reasoning。 所以我们讲了半天这个 prompting 都是泛泛的，哦 prompt 就问问题 Q&A， 但是最后总是要来写 code 吧，这才是 key。 OK， 今天的一个很重要的 key 就是我们在那边讲一堆话 Nature language 讲一点话，最后执行的是 program， 是你的 code。 那在这个地方也许大家看的连结性不是非常非常强，在第二段的我们的演讲你就完全可以看到为什么从 program language 跟 nature language 相互结合，这个观念是非常非常重要的，那才是真正的revolution。 对，那我们要做 inductive reasoning 呢，它的 tool 是什么呢？你要写成 code 是什么呢？ machine learning 方式嘛，刚刚已经提过了嘛。supervised 主要主笔， unsupervised 上有一点也可以，你可以 argue 它也是进行说 clustering 啊，然后说这个 cluster 都应该很像，所以进行一些这个判断。然后呢，统计的分析 regression correlation 大家都应该了解嘛。correlation 比如说哦，我这个夏天的时候，我这边很车子忽然变多了，对不对？可能是夏天的时候呢，大家就喜欢出外出了。结果他说 no， 这是 correlation， you happen to be， 你家正刚好是在那一个海滩的这个前面，夏天的时候因为大家是要去海滩的，所以你这边 traffic 比较 heavy， 对吧？所以这个 correlation 主要是 causality 的话是 beach causes 这个 traffic jam， 而不是因为 summer causes traffic jam， 这个 correlation 跟 causality 不太一样。 OK， 那贝氏定律，用贝氏定律事实上是几率的方式的 inferencing， expert system 是一个例子，那 causal strength 是在讲 causality。 那这个 causal strength 的关键是说它的 implementation 不太能 scale 啊。但是如果你是在讲说你是吸烟会得癌症吗，这是 correlation 还是你有办法证明 causality 吗，这个时候呢你 counterfactual argument 这些一定要进来才能做 thorough。 但现在就是我以前也做过这样的研究啊，就是说你 causal strength 的时候，你要把你有太多 independent factor 放在一起的时候，它不 scale 的。但是呢 Bayesian method correlation analysis 或者是 statistics method 是比较能够 scale， 虽然 correlation 不等于 causality， 但是 in general 大家还是可以理性上来判别说我要是不是它是有很 strong 的 dependencies。 第二个 reasoning 方式刚刚也在等于是个 review 了啊，从一个或多个前提中推导出一个有效的结论。然后呢我们说这边比如最下面例子说前提第一说所有人会都会死嘛，那苏格拉底是人类，所以呢因为苏格拉底是人人都会死，所以苏格拉底一定会死亡。那这个的话有效的结论它最后出来结论是 certainty。 OK， abductive 刚刚说了啊，但就是说在两种situation， 这边两个 example， 我们在讲 ChatGPT， AI 研究员看 ChatGPT 生成意想不到的结果，然后呢
他们就开始猜了，怎么回事呢？对不对？有不同人有猜不同的方式。我们现在所知道，它就是一个统计 model 嘛。你所有的文本输进去，它看比较多的可能权重比较大，看到比较少的东西权重比较低，然后最后出来的是一种统计的 behavior。但是呢，你用 context， 用你的 intent 跟 context 去 regulate 这些 behavior。但是呢，像有一个 Google 工程师去年还前年啊，或出来说，哦哟，这个 large language model 有意识啊，然后就被解雇了，因为没有错，言论自由，他讲这个应该没有什么不好，但是这个他没有证据嘛，就是一些 speculation， 然后居然就被解雇了啊。然后呢，但是呢，溯源的这个推理是挺重要的，因为我们要创新，不管在科学、医学或工程的领域，都必须要有这样的一种方式，能够把一种新的理念能够提出来。但是 again， 最重要的还是后面还是要经过亚里士多德的 principle first， 再经过这个 deductive reasoning 跟 inductive reasoning， 把你的这个所有的这些幻想啊，能够最后能落地。好的，这张 slide 只是 repeat， gain to 这个很重要的啊，让这个 Robert meet the road。上面是 theory， OK， 下面就是 practice， 这是我们通常碰到一些情况嘛。对，我们把一些 theory apply 到 practical scenario 的时候，然后呢，这个 induction 呢，它是比较注重 practice 的一些 issue， 你 collect 一些 data， 一些经验。theory 倒是比较少， OK， 这个我想经过刚刚讨论，这个图应该就比较清楚。那这个所谓 deduction 呢，比如说你已经知道牛顿的定律了，或者知道这个热力学定律的等等的，然后它的practice 给你的新的 hint 基本上很少，除非是 exception， 要不然就是定律，就是定律，就是定律。刚刚我们讲的 premises all the way， 对吧？你可以 deduct 到这个 conclusion， 甚至 adaptive reasoning 就是说它是有点像 elaboration， 从 theory 过来，也可以从 practice 过来，你做一些观察，然后做一些 speculation， 所以两边都会有一些 information 的 flow 啊，这是一种不同的观点来看这个这样的这个不同的方式。那现在终于我们让苏格拉底跟 IDA 啊，这个 reasoning method 做个相会了。左边是我们通常使用的七种的，我们说苏格拉底的 method 或者是 prompt templates。然后右边是我们刚刚讲的三种最重要的 reasoning methods。然后呢，到底哪些 template 在左边用了哪些右边的 reasoning method 呢？首先定义法啊、归纳法跟 induction， 还有这个 dialectics， 他们都用了inductive reasoning， 然后呢，这个绿线代表说这些都用了 deductive reasoning， 然后最后的是这个助产法用的是比较是 abductive reasoning。 那这边 take away 是说，有的时候呢，你一个同一个方法，比如定义法，它用了 inductive 也用了 deductive， OK， 所以不是一对一，可能一对多，那当然多对一那是没有办法避免的。那了解这个原因，就是我刚刚一开始跟你讲的，因为我们最后的 prompt 要落地，落地什么意思呢？你最后要变成 code， 你不能就我们在那边扯一扯就结束了嘛。那为什么 ChatGPT 这么强呢？主要后面的工具要能够抓得稳嘛。譬如说，如果你今天是做 inductive reasoning 的话，你用的 tool 就是刚刚我们讲的统计啊，或者是Bayesian 啊，对不对？或者是这个 causality 这些分析啊。那如果你今天做的是 deductive reasoning， 你用完全就是逻辑的这些推理论证嘛，对吧？ entailment 等等的。所以没有把自己的这个方式啊 method 用对，没有办法 map 到这个 reasoning method， 你用的 tool 用错之后，那就是一味笑柄，因为它的 effectiveness 就会有问题。这应该我想大家同意嘛，你不可能拿这个实质的起子去搞这个钉子的 whatever vice versa， OK。 Inductive reasoning 就是 OK brainstorming， 大概这样的情况。好，希望这个对大家有帮助。主要就是说，我们还是要一些 philosophical foundation， 了解我们整个这个所谓 prompting 互相在做 Q&A 啊，这样一个 dialogue 的 master， 到底它下面的theoretical foundation 在哪里？ OK， 所以 hopefully 大家可以同意嘛。一开始是我们要有个 dialogue。对，那 dialogue 事实上就是一个谈话的一个 script， 在 script 里面 consists of multiple templates， 那每个 template 就是用苏格拉底他这个 method 里面的某一样拿进来使用，
然后每个这个 template 里面呢，它可能用到不同的 reasoning 的 method， 所以这个时候你可以 map 到相关的最 effective 的这些 tools， 那这些 tool 就是 code， 对吧？帮你做分析，做 machine learning 等等等等的，最后你把这些东西全部串在一起，你的结果当然就变得非常非常的强了，对吧？而不是说，哎，我问你个问题，你到这个大的这个大 language model 里面，大概用统计方式给我这个把这个 majority 回答这个问题怎么回答的丢给我嘛？这当然不 work， 对吧？所以这是我觉得今天第一部分的精义在这边。那这个也是挺重要，大家就复习一下这个三种 reasoning method 的这个不同。好，我们现在就再用 Creed， 今天再用 Creed 再走一遍。所以这个时候呢，因为我们比较了解了 Socratic method 之后，可能会比较清楚，而且我也加了再加两步啊。那这个已经基本上发表这篇文章，然后我今天会把这个另外一篇文章的 link 会放在 public domain。好，我们这边是这个 Creed， 就是我要做 critical reading。我们大概下面有几个步骤我们要做的啊。第一个就是我们要给一些文章之后，文章 input 是 D， 那我们要给这个文章一个评分，然后给这个评分还有 justification， 说为什么我要这样做这个评分。所以它的步骤并不是太复杂。首先第一个就是说这个文章给我了，我要了解说这个文章的结论是什么。Again， 这 critical reading， 这不是在讲小说啊。讲小说我们下次再谈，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 prompt 拿出来用。好， critical reading， 它的结论是什么？结论出来之后我们就说，好，那他讲这个结论，他有什么 supporting reasons？ 那 reasons 好，你再去 extract 出来。那 reason extract 出来的时候，你这个时候问这个，你这个理由啊，它是证据，是 theory， 还是它本身也是个 conclusion， 从其他地方拿来的。如果它也是从其他地方拿来的，不是证据，而是一个 claim 的话， claim 就是说它的宣称，或者是另外一个文章的 conclusion， 它把引用过来的。那这个时候呢，你 recursively 要 call 这个 creed 去分析那篇文章，看那篇文章是不是非常有这个内容或 reliability。 你的结论出来的，理由出来了，每个理由跟结论这个 entailment 啊，这边我用 entailment 用的比较 strong， 事实上应该用 imply， 因为 entailment 是用在 deductive reasoning， inductive reasoning 不是 entail。对，我们就是 roughly 啊，我们这边 symbol 上改了，以前说 entailment， 像这边是 imply。 好，那你看这个 reason 到这个 conclusion， 它是不是有逻辑关系，或者它有 inductive deductive whatever relationship。 again 呢，这边 tool 要用对啊， tool 用错你分析错了。然后呢，如果有的话那不错，分数很高，没有的话代表说这个 reason 可能是非常逊的。如果 reason 很逊的话，我们在第七步吧，应该是第四步，我们说你可以找到 counter argument， 对不对？因为这个人说这个我买不到蛋，可能是因为蛋少，蛋缺蛋，那可能是因为你运气不好而已啊，不是因为缺蛋。所以这个时候 counter argument 说你有没有多找几家等等的，对不对？所以或者说你说你一去就买到，那你反正也是可以问他说，那是不是运气好啊？那个运气坏，你是不是运气好？那你是不是也多找几家？你 counter argument 当然就这样说的嘛。那刚刚也讲了说那个ChatGPT 是个 hype， 那你说不是啊，不是 hype， 那这个时候你有你的理由。但是呢 counter argument 说没有啊， ChatGPT 你说刚刚我们讲失去工作嘛，那上去 AI 没有啊，那些 radiology 还在，所以到底失去哪些工作，有那么严峻吗？对吧，这个人还是不能取代什么什么职位，这个就 counter argument 就可以说出来。然后最后你有原来的 argument 在 counter argument 总合在一起，用它每一个这个 validity 跟它的 source credibility 做相乘，最后一个最后的结果的一个成绩。那我们在这个 paper 里面有很多示范，我们大概用十个文章，有短跟长的，从一篇有一个501个问题，应该是高中生大学生上的 critical reading 的一个教材，它有不同的 category， 在七八 categories， 我每个 categories 都 sample 一个文章进去，因为是 critical reading 嘛，所以它这个文章本来特性就是让你能够做分析的，不是 poetry whatever。 那我们后来做它后面的考题啊，能够达到 97.5% 的成绩啊，算是换算是蛮不错的。因为你这个问题这个就是这样，你要怎么去 validate， 如果我只把文章丢给你，直接问你这个后面比如七八这个题目，你能达到这么精确呢？还是说我经过这个 critical reading 的 process 之后，那 ChatGPT 留下了刚刚他分析的这些 context， 再去做那个题目，哪个比较正确？那后者是比较正确，所以这是蛮 encouraging。 OK， 好， postmodern， 所以
我们用 Creed 当作它是一个 example， 它是一个非常能够分析这个 assets， 包括 news 跟 research 的一个 template 的一个 script prompt 的一个 script， 然后它的 modules 经过 Aristotle method 给你 modules， 最后再落地到三个 reasoning methods， 那最后可以 call corresponding programs 或 code。OK， 所以这就变成非常非常的严谨，整个一个 compact 一个 construction。那我想我这是也不错，是我们算第一个提出来这样的。那我们刚才提到过 submit one prompt altogether 或 one by one， 对教育来讲会比较好，因为教育你总希望让学生看到这中间的步骤嘛，然后问学生说，诶，你觉得他这样的分析有没有道理，或者叫让学生先分析一下，然后呢你再把 ChatGPT 分析再给他看，对不对？那这个当作业是挺好，因为你知道 ChatGPT 会 store 一个 log 嘛，你就让学生用 ChatGPT 啊，让他在上面做作业就写，然后 ChatGPT 给他答案，然后你会到 log 里面去看说，诶，他到跟 ChatGPT interaction 的时候，他是看了答案才做题目，还是才做题目再做，做完题目再看答案，对不对？这个很容易 validate， 不用害怕啊。然后呢，我们也说他 SAT score 是挺高的。好，下个题目啊，我用 IDA 这个名字稍微推一下 Intelligent Device Agent 啊，它不只是我们刚刚讲是逻辑的 method， 我把这 acronym 啊借用到 Intelligent Device Agent 啊。这个时候我说一个故事，大概在已经一二十年之前了，你看这个大概2011是12年前嘛，Apple 出了 Siri， 然后大家都耳熟能详了。我现在碰到的很多朋友，包括我在内，当然 Siri 是关掉的，因为首先他觉得他在老是在听我讲话，第二个真的是很多时候不精准了。大家在打电话，常常跟这个所谓的 Virtual Assistant 在聊天嘛，常常不知道在讲什么东西，最后还是跟证人讲话，对不对？所以呢，过去这几年有这么多的 Virtual Assistant 产出了，但是呢，是不是很多人在用？还真的不少。这个是最近的一个 report， 到底卖掉多少这些 speakers 啊？Again， 你们有空自己看 detail， 但是它的 high level 的说法是，大概每一季啊卖出去4000万只，这是全世界的。那这边不同颜色是到底是百度的、Google、Amazon 等等的。Amazon 的这个市场占有率还是比较高的，然后在 Google 也挺高的，然后 China 它这个百度啊、阿里巴巴跟小米啊都有。那这个 Apple 的占量倒是比较少一点。 OK， 那第二下面一个问题就是，这个是我在 Smart News 那时候做的，因为他们那时候在 question 说，他这个 news 啊是不是要做在 speaker 上也做这 interactive news， 就不要说你老是 news 是听的，有的时候你要跟他说，这个我不要听，你可不可以给我换一种其他 news， 或者我要听另外不同的 perspective， 对吧？好，然后呢，这是看他这个他的这些 speaker 啊 ，virtual assistant 拿来做什么事情的？哦，你看这个是在两三年前的分析，通常就是问很简单的问题。你看上面这个，这第二个就是听音乐嘛，这个我们家里用的就是听音乐，为 90% 的机会啊。原因是什么呢 ？Angeline 呢，我的这个好朋友啊，他常常就是有时候会讲一些很惊人的话。他这句话在2016年讲的，就是七年前，他说，你知道为什么这么少人用呢？因为 speech recognition 甚至于Natural language understanding 啊，做得不够好，对吧？那个时候你又说七年前，那个时候 Bird 可能还没诞生嘛，因为2017我们才知道有这个 attention model 啊，所以你看2016年，那是在 Bird 诞生的三年前啊，他就说了，他说现在没人用，就是因为 NLU 很烂嘛，但是 NLU 很棒的时候，整个这个 field 会 take off， 所以我刚刚跟大家讲的。ChatGPT is really not a big deal. The big deal 是说你把 ChatGPT 变成 virtual assistant， 然后呢它后面下面的你能 integrate 的东西，不是只是我们刚刚讲的文本跟 knowledge 哦。这就我在这个 Stanford 做四年多的，我们在做什么呢？好，我们先看看现在 ChatGPT 的 model， 是说上面是我们说 Brad 吧， Brad Pitt 他的这个 icon 啊，然后呢我们 train 为了要跟他做 dialogue， 所以 train 的 large language model 呢，就我们把全世界文本都收进来吧，然后呢先用 word to vect， 对不对？就处理每个字它的 representation。 那如果你看过 lecture 3也知道这为什么要这样做，然后呢 attention mechanism 放在上面，这个时候我们
啊 ，polysemy 的问题也解决了 ，cinnamon 解决是 word to bad，polysemy 解决是用这个 attention mechanism， 然后我们这 large language model 出来了，上面 build 个 UI， 就是 ChatGPT，that's it， 对不对？大家以为这样就结束了吗？没有，为什么没有呢？好，第一 ，ChatGPT 应该把它拉上来 ，ChatGPT 不是 attach 到 large language model， 你应该想说 ChatGPT 是跟两边同时在对话 ，ChatGPT 跟我们 user 对话，同时它也跟 large language model 在对话。它不是扣死的 ,OK? 所以呢 ,ChatGPT 也许我们觉得我们只依旧一个 prompt 下去，但 ChatGPT 可以 iterate multiple times 跟下面的这个 large language model。如果 ChatGPT 聪明的话，它可能说哇你外面有这个百度也有啊，或者是谷歌也有啊，你们都有这个 large language model。如果大家以后开放的话，我到处去送，对不对？我再做 aggregation。这都可能呢，或者说你问的是 medical 问题， medical 问题在现在的这个General purpose LLM 没有，那我是不是要进入一个 medical domain？ 你就不需要这个 virtual assistant 说哦，对不起，我再去买一个 speaker， 他是专门做 medicine， 不需要。所以这个拉起来，我想是非常有逻辑的。那这个拉起来之后呢，现在我们今天看到它的 paradigm 是什么？你这个 ChatGPT 跟 user 之间是 dialogue， 对吧？这我们讲烂了。它跟 large language model 之间的在做什么呢？就是一个 action 嘛 ，input output。这 input output 呢，可能是 code， 可能也是 language， 对吧？然后就是 take 一些 action， 然后最后把最后结果丢上来。OK， 那我举个例子，这边好像是一个有个这边都是 natural language 在做的。OK， 然后呢，一个例子是说 ，OK， 假设我要去旅行啊，我要 travel， 然后我跟 ChatGPT 讲说 ，I want to travel， 对吧？我的 intent， 我要先把 intent 给他嘛。那 intent 之后呢 ，ChatGPT 下面要的是 context。所以 again 啊，这个很想法很清楚 ，intent 是最重要的。再来就是 context， 没有这两样，你去找 ChatGPT 跟帮你做事，你就是在random， 在一个 random 的 phenomenon。所以我们一直在讲嘛，你问问题要问得很聪明，为什么？你必须把你的 intent， 你到底要什么，讲得清清楚楚的。然后你给他很多 contextual information， 比如说我要去 travel， 然后你说。你帮我干嘛？他说你要去哪啊？这个 content 你要给我，你要去哪？去多久啊？你是要住旅馆吗？对不对？还是你只要 fly 是 one way 啊？还是你要 economy class 嘛？对不对？很多 detail content 你方面要给我，你要待多久啊？好，这个我想大家都了解。然后呢，但是你这个时候你会想说，我 ChatGPT 怎么可能去帮你 book hotel 呢？这 ChatGPT 怎么可以帮你去book？这个 flights 呢，因为这个东西可能有很多 iterative process， 而且 ChatGPT 并没有那些实时的讯息嘛，它都是2021年之前的东西啊，它帮你 book， 即使能 book 是 book 什么两年前的机票，不是不可能嘛。所以呢这个时候呢要 augment 进去，说我们要另外一个引擎放进去，跟 ChatGPT 它下面这个 LLM 是平行的，做个并联。那这个时候我们看这个问题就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我们现在一直从 LLM 在看这个问题，但是我们刚刚给大家展示了从 Alexa Google Home 做了十几年的 Virtual Assistant， 他们是从另外一边在看问题的。那另外一边怎么看这个问题呢？这也是我们这个在 Stanford 团队在做的一个东西啊。那这个是用中文再重新再讲刚刚我们讲的这个范例啊。我们从 Large Language Model 这个小小的这个市场很大了，但是我是小小的这样一个module， 我们把它 push 到虚拟助理，它能帮助你做 virtually 任何事情。那这个图第一个改变是下面最下面这个 large language model 呢，右边又加了很多东西了，一个 schema.org， 所有 website 啊，所有 website 上面你能 query 什么东西，它有什么内容，事实上在 schema.org 里面，它 schema 都存在那边，所以 Google 要去 parse 这些 website 的时候，它如果有你的 website schema 的话，他在做 query 做 ranking 会做得更好，对不对？然后再来再给就你的 app 嘛，对不对？你的 app 假设说你现在要 virtual assistant 说这个如果我 travel 的时候，你这个我这个朋友如果给我一些任何的 message whatever， 你跟他直接跟他发我不在等等等等之类的，因为 messenger 现在可能没有这个 vacation 这样的 service， 但你帮我做这件事情。那第三个最后一个就是 IoT Internet of Things，我们多少人多少家庭，你像 Google Home 好了，家里有灯泡，有这个 thermometer， 然后呢 heater 等等的一大堆也必须要 manage， 那这些 virtual assistant 可以 manage， 对不对？但是 LLM 可以做吗？不能做嘛。但是如果你把这个 abstraction
别人说我这上面放的不是 ChatGPT， 我上是 Virtual Assistant Architecture 的时候呢，我还必须做两三件事情。第一个就是上面还是 Natural Language 跟人嘛做互动，但下面这个 Action 我全部变成 Programming Language。所以我们刚刚讲跟 LLM 互相的 Dialogue， 我们直接用这个 Aristotle 这个 Prompt Template 在做 Dialogue， 那 More or less 最后都是写的还是 Code， 对吧？不是这种很松散的 Natural Language， 而是我做 Grounding 这个很重要的 Term， Natural Language Grounding to Programming Language 呢，你看 Schema.org 那是 SQL Call 嘛， Apps 每个 Apps 跟 IoT Devices 它都有它的 APIs， 它都有它的 Spec， 譬如说你的 Heater 对吧，这个供热的气或者是暖气冷气，它都有说你什么时候 turn on 什么时候 turn off， 你可以说哦 turn on 晚上 turn on for 三小时，或者温度低于多少的时候你可以 turn on heaters， 温度高于多少的时候 turn on 这个你的这个 cooler， 然后就是说冷气，那都可以用 programming language 来 control。 好，那这个图就变化了一点，首先变到这样一个情况，跟以前比较，以前都是 natural language， 现在已经变到下面是 programming language 了。好，这是我们在 Stanford 已经做了过去四五年做的一个团队，我们叫 OVO Open Virtual System。 那首先第一个我们 generate 一个像 Wikipedia 一样，我们叫 Thingpedia， 就是说所有的 apps 所有的 IoT devices 你要到这边来注册，你所有的 API 你要这边注册，譬如说你这个 Twitter 我要退个东西，那我通常我们这边 consider 三个 action， 你第一个是 query， when 你什么时候要做什么事情，第二个说我要 get something out of it， 最后一个是我 do， 我要 tweet something out， 对吧？然后 Twitter 都有 corresponding 的 API 嘛，它有 API 叫做 monitor， 有 API 你要 get something 的话是 search， 对吧？你要找什么样的 content 退给你，或者你要 post 你现在想 post 东西，比如你走在路上说哎呀我这边风光明媚啊，我想要什么东西我要 post 在我 Twitter 上面。好，那这个道理应该不难懂吧，所以 IoT devices 我要 turn on heaters 就是你可以说monitor heater temperature， 然后呢你后面就说 on off duration whatever， 这都是 parameter， 都 interaction parameters， 你把这些东西全部放在一个 Thingpedia 里面，换句话说当今天有人在家里说我要 call 我的 heater turn on turn off 的时候，你跟他交流的方式这 API 就定死了。那现在你要做的事情也就是谢谢 LLM 跟 ChatGPT， 现在 ChatGPT 能力他们从自然语言跟我做 grounding 到 programming language 有救星了。因为就像 Andrew 在讲的，从2016年他讲说啊，你这个 mapping 现在就是 96% 嘛，所以万一我今天说你 turn on the heater 它 turn off 了，或他没听懂，或者你在那边说我要去点餐，结果你点错了 restaurants 或点错菜，一大堆 messy situation， 对不对？ What a mess。 那现在哇，你看 ChatGPT 跟你可以聊天聊那么好，所以如果 ChatGPT 能够把你的 natural language grounded into programming language， 直接 control 所有的 apps 跟这些 IoTs， 所以再看这个图，我再轻看一遍的话，你看下面这个 language model， 你把这个 GPT3、Llama， 其他人都可以加进来嘛？啊，好，那这个 Brad 的这个 travel arrangement 呢，我们怎么做呢？首先你要 make reservation， 那你这个 make reservation 之后呢，你要 continue monitor 说，哎，那边万一天气不好了 ，flight 被 cancel 了，对不对？那我要被通知到啊，对，那我自己也 suffer 过嘛 ，flight 被 cancel， 我自己realize 的时候已经来不及或怎么样，然后或者 miss 掉我的 connection flight。 那再来就是我在 travel 的时候我要想 monitor 我们家的电器啊，譬如说我要 make sure 所有的灯都是关的，但是晚上你可不可以randomly 开不同房间的灯，好像大家觉得里面有人啊，对吧？然后呢 monitor safety 就是 camera 或者是有人来按我门铃的话，哎，我必须要知道这个，现在大家 app 都有，但你怎么把它全部 aggregate 在一个地方，因为你有一个 virtual assistant 全部帮你交代清楚，所以你从你的 app 就是你的 ring， 对不对？你直接用 API 可以被 call 跟这个你的 virtual assistant 做连接，那之间你可以直接用语音啊，你要 type 还是可以啊，直接用语音可以做一些 communication。 然后这么多 app 在外面一样的，你用 API through natural language 到 programming language 的 binding grounding
把这些全部都可以 integrate 在一起。好，这是我们团队啊，这个是 Professor Monica Lam 在几年前成立的，那当然帮助的人很多了。这个 Professor James Landy 专门做 UI 的，所以他最近出了几个 UI 的 idea， 说怎么把 speech 跟 typing 这两个 UI 夹在一起，因为有的时候是 speech 比较方便，有的时候是 typing 比较方便，对吧？他这个在做这个，那 Chris Manning 当然没问题，他已经做那么多年了。然后呢，这个Richard Socher 大家应该知道，这个太厉害的人，他原来到他是 Chris Manning 学生，后来到这个 Salesforce 当他的 CTO， 非常年轻的30出头，他现在是 U.com 的 CEO、U.com 如果你不知道是什么公司的话，他事实上原来要做就是 ChatGPT、去 revolutionize Google.com 他的 search 的 methods。 那我有学生会加入那个U.com 的，我们也在下学期会跟他们做一个合作的 project、okay。好的，那这个 Oval Component 我想今天我不会花太多时间讲，因为我想今天这个题目这个已经讲得很长了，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我会把这些 Integration 啊，下次再讲得更清楚一点。但是你看这个 Picture， 它的 Architecture 上已经跟大家 Convey 了嘛，左边就是我所有的这些 Internet of Things 跟所有的 Apps， 它的 API 还有加上 Schema.com Wikidata， 我全部在左边呢，跟它的 Interface 我全部注册了，所以我都有 API。然后这边我有一个叫做 Neural Semantic Parser， 我这个目的也是怎么样从这边 Natural Language、Map 到这些 API 来讲，我这边要做个 Mapping。 那以前在没有 Large Language Model 之前，我们这边做的 Mapping 的正确率都是 70% 或 80% 啊，你想想看这个能用吗？ Firepaper 都可以啊，大家都很恭喜我们，但现在这个进来之后，我们觉得这个 70-80% 应该可以增加90%，那这就越来越近啊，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 leap， OK， 就跟当初这个 ImageNet 出来之后，帮助这个 CVPR 一个 contest accuracy 增加 10%， 那这次的最大震撼是在这个地方 ，virtual assistant 已经外面我们刚刚秀了，每一季可以卖出5000万只，然后你看 accumulate 下来这么多年，像我们家两三年我们并没有换，那在外面几亿只是有的，那几亿只如果开始往上 take off 的话，那是可观的一个情况 ,OK? 好，那 ,OK, 这个是我的一个 animation 啊，这两个放在一起。这是马后炮，最近这个杨鲁康 publishing paper, 就他不是他是 co-author, 他在这个他的 LinkedIn, 就把这篇 paper 丢出来，就是 augmented LM。他说我这个 large language model, 我还可以 take action, 还可以做这些 API。哦，好像大家觉得那个新 idea， No, not really， 我们已经做了好几年了，但是有名人的 paper 丢着去啊，就是有人要去品乓了， OK。 好，这是未来的architecture， 然后我们从这个地方来看这个问题的，然后呢也许杨鲁康从右边来看这个问题的，那这个情况是一样，我们这边从 Neural Semantic Parser 进去，借用 Large Language Model 这个 ABT的杨鲁康是进来，是他只用 LLM， 然后把这个我们这个 Internet of Things whatever 这 action whatever 把它 integrate 进去，但是一样一统江湖，所有用 programming language control 所有的 app 跟 devices。 所以呢一个 example 说冷气，这个我冷的时候啊开暖气， OK， 那这个时候这句话本身就非常 ambiguous 嘛，那有的冷气机不是讲开，可能是 turn on 或者是打开等等，所以你是 semantic 这个 verb 就 clarify。然后呢冷的时候，什么叫冷的时候，那冷到底是华氏还是摄氏，那这个都是这个问题太简单，但是你看这个 natural language understanding 啊，还是要跟这个用户先要搞清楚这个事情才能执行嘛。一旦搞清楚之后，他基本上就在做下面的事情。自然语言变成翻译成程式了，程式就是 if thermometer 这个 API 它在 monitor 它的 temperature type 是 C，它如果温度小于10度的时候，它要 take action， 这个 action 就是把 heater state 变成 on。 OK， 那这就不是一个非常 solid 的广定的一个 example 吗？大家可以看到想到千奇百怪的一些 examples。 OK， 那今天大概就讲到这里啊，下次我们提到的是 ethical GAI。 你看现在大家很多人在恐惧嘛，哇 GAI 会不会做坏事啊， Elon Musk 这个 concern， 那个人 concern，我上次也讲过这个 concern 是应该的，但是他们这些跑在前端的人更应该 concern， 因为他那个 tool 去做。
但是不错是我们看想到一个非常有趣的 model， 我想也是可以下次抛砖引玉，看看大家很快，事实上这个 model 要做 implementation 并不是特别的困难。好，谢谢各位，然后下次见。